忙的时候200-300份，不忙的时候100多份吧。一晚上反正平均4-5千块钱，5-6千块钱，这都不让呢。我在夜市干了10年了，我们家是夜市第一家，公认的，不会让你们白等啊，都给你们多加肥肠啊。这个肥肠放的还真不少。大家好，我是永哥。今天我们在山东的青岛市，今天晚上来逛逛这个青岛最大的夜市李家庄夜市，来看一下哈。这个夜市的人气啊非常的旺。听说这个夜市上面啊，这个小吃啊品种非常多。我们现在看看有什么好吃的。美女，你这一份打包带走在这吃啊？打包带走在这吃。打包带走。好嘞。帅哥，你卖的这个叫什么？叫卤煮肥肠。老北京也叫卤煮火烧。哦，北京的那种卤煮火烧就这个哈。对，老北京卤煮火烧就是这种，到这边叫卤煮肥肠了。这一份里边有饼，就是这种火烧。就是火烧这个。啊。然后有豆腐干，还有猪肺，猪肺都是提前煮好的，烤出来的。还有猪肝，猪肝就提前切好了，为了快。然后还有这种五花肉。大块的五花肉，大块的五花肉哦，然后最后就是灵魂的肥肠，这个就是卤煮的灵魂，对，肥肠，肥肠，哎，对，要瘦的要肥点的啊，美女，瘦的，要纯瘦的，粉瘦的，这个五花肉哈，五花肉，我看你把那瘦的都切掉了，那肥的怎么办？肥的他们不爱吃，只能扔掉了，因为没有肥的煮出来还不香啊。但是现在人嘛都爱吃瘦的啊，这个过瘾，大肠，大肠。韭花酱、豌豆角、蒜泥，麻汁，葱花香菜可以啊。来点葱花，来点香菜。这一份多少钱？这一份20。20块钱。哎。来一勺灵魂的汤汁，最后加一勺汤汁。哎，对，好，完成。你这边现在有几种价位啊？2种价位，一个20的，还有呢？还有一个30的，多加大肠的。这里面总共有多少种配料？6种。20块钱就是这几种都配在里面。对对对，20块钱这里边什么都有的。帅哥，像你这个一个晚上能做多少呢？忙的时候200-300份，不忙的时候110份吧。200-300份啊，也要做不少钱啊。200-300份算吧，一份最少就是21份嘛。啊，那也要做到5-6千块钱了。啊，对对对对。帅哥，那你给我来一份30的。哎，好嘞。我看着很诱人，来个大份的。好嘞好嘞，稍微等哈。尝尝你的手艺。好好，没问题。你把我那个五花肉啊，那个我要纯五花的，纯五花的啊，不要那个纯瘦肉。哎，好嘞。非常早卖的。是。来一份。好。你这2份辣椒什么都要吗？要。20。给你说了好几万。我什么都要。哎，好了。帅哥，他家这个卤煮你以前吃过吗？吃过，非常好吃。非常好吃哈啊！你就是青岛当地人哈？对。这个夜市还是比较大的。对，确实不小，这个夜市人也多。这里是青岛李家庄夜市，这个人山人海啊。有座，几份？2份。好嘞。这都提前在家卤好的。好，再来一下肥肠。帅哥，你干这个干了多少年了？干这个刚干卤煮干了5-6年了。啊，那原来一直就在夜市上做啊？对，我原来一直在夜市这做。哎，好。我夜市上有好几个卤煮摊，有4个卤煮摊位。啊。那这个夜市的卤煮啊，被你包掉了。现在慢慢火起来，有几家不是我们家了。啊。火起来干的就多了。都给你拿
己拿吧。啊。这是饼。这饼就是那个死面饼哈。对，硬面饼，我们土话说的叫死面饼。哈哈。嗯。炸干、豆腐干、猪肺，这都是标配。对。猪肝，肉要肥点瘦点？要纯瘦的。瘦一点的。最后加上这个灵魂大肠。加这一根它就赔了。加这根碗太小。来，满买一份。20一份，大叔。辣椒什么都要吗，兄弟？都要。好嘞，辣椒。我不要费哈。哎呀，好嘞，大叔。腐乳、韭黄酱、酸豆角、大蒜、麻糍啊，冬瓜、香菜、冬瓜，完活。最后来一勺灵魂汤汁，这满一份20块。对，看着还是挺实惠的。不要猪肺，大叔。好，给你多来点肉和肥肠吧。肉也不要。来，多来点什么？有没有皮啊？要肥一点的，哎。皮，这样的。要没皮的话，给我多弄点大肠。有皮，我先给你剔，这样不就行吗？大哥想吃这个肉皮哈。哎。他家卤煮你以前吃没吃过啊？吃过。味道怎么样？可以啊。这个吃起来够味啊！够味。有肉有肠。这个分量还大。分量还大哈。回家得喝上几壶。帅哥，我那个大概还要等多久啊？做完这一些，马上给你做啊。哎，好的。啊，好，马上给你加料。哇塞，20一份。又来五花肉。哎，好，马上给你打包哈。哎，好嘞。好，20。还没轮到我们呢。这里边有就有你的。我打包走。辣椒什么都要吗？微辣。对。你的稍微等啊。自己拿一下吧，美女。人多了吧，也等得着急，也切不出来。你的是大份的啊。大份的碗还不一样大。对，大份的碗肯定要大。麻油醋。这个就是我的哈。对。帅哥要肥瘦的是吧？给我来就纯五花吧。好嘞。半肥半瘦。好嘞。半肥半瘦是最香的。这个是最好吃的。对。30的，满一碗。满一碗哈。这个分量是可以。辣椒、冬瓜、香菜都要吗？我都要。好。这是麻酱哈。麻酱。提味的。冬瓜、香菜加上。灵魂汤汁。好。完工。打包带走吗？带着吃。就带来吃。好嘞。好。有没有地方啊？有，给找个桌。我找个地方。那边桌都是。这个就是青岛吕家庄啊，这个夜市里面的非常火爆的卤煮火烧。我这一份呢点的是30块钱的，它这里面的主料啊就是那个火烧饼，然后加上肥肠、五花肉，还有这个猪肺，这上面一层铺满了全是肥肠。这一份30块钱，感觉还是非常实惠的。以前我们在北京啊也吃过这种卤煮火烧。但它这种比北京的卤煮火烧呢更清淡一点，没有北京那么重口味。他在哪买的？你看，这个是五花肉，哇！晚上来一碗这个，太过瘾了。吃卤煮火烧是爱吃肉的朋友的一种福音啊！
这个吃起来特别过瘾。镰刀的肥肠。它这个30块钱一份，这个量太大了。其实我想吃下面那个火烧，但是不太好翻，把它挑上来。啊，这里面还有这个豆干，它这个料调得非常香，这里面还能明显吃到那种韭菜花的味道。这饼还不太好翻了，我就想把饼翻上来，终于翻上来了。它这里面啊，火烧就是这种饼。哎呀，它这个饼啊，泡在汤锅里面，其实已经泡了很长时间了，但吃起来还是非常有劲道的。这个山东青岛的吕家庄夜市啊，可以说是我见过最火爆的一个夜市，人山人海，人非常的多。他家这个卤煮火烧啊，在这个夜市上面啊，有4个摊位。做的最大的一家，因为我感觉他生意为什么能做得这么好，其实还是跟他的口味有关系。他这个卤煮火烧的味道做的确实不错。他这一份啊，30块钱啊，这个价格啊还是非常实惠的。这一份我一个人吃啊，还有点费劲了。好吃。大学毕业以后呢，我就在银行上班，上了7年。以前是储钱的时候，现在变得干粗活的时候，感觉心理落差还是有一点点大。但是没办法，为了生活，我觉得3代人总有一代人要吃苦，所以我宁愿我自己，多吃点苦，让我的小孩以后少走弯路。现在是早上的5点半。这条街有很多是做早点的，都开始忙碌起来了。咱这个下面烧的都是煤炭哈。对。你这一炉子能加多少炭呢？30个。大概到11点钟我就要换一次，然后再做下午场。这个是我们早上4、5点钟去买的新鲜肉，就是现调的。它这个。咱今天早上总共用了多少肉啊？20斤吧，因为买肉不是我买的，你看，今天周末嘛会多一点，平时嘛就是14、15斤，1斤肉是做3斤面粉，3斤面粉的话可以做30个。这个肉我看好像肥的多一点。对，如果是太瘦的话，它会吃的口感差一点，就会像渣渣一样；肥的多一点的话，它就口感细腻一点。咱这个料里面主要是哪些东西啊？老干妈、蚝油、糖，然后还有一个酱，我们这里买不到。这个调料也挺费钱的，因为我们都是用的好的老干妈，你应该知道。然后糖，还有13烟，没有放盐。这个不需要放盐？不需要放盐。最后我还要放大蒜苗，我们这边叫大蒜苗，你们那边叫什么？哦，就是那个青蒜苗。荤素搭配嘛，营养美味。哦，放这么多蒜苗啊！对，还有。我看你这个好像是昨天切的吧？对，因为今天早上做的事太多了，这必须要前天把它准备好。我们都是直供的。啊，你这蒜苗还是人家这边送过来的？对。可以包好多哟，这。看肉不多，但这个蒜苗一放进去就多了，是吧？现在人都很讲究的，你要是稍微做差一点，别人就没有回头客了。那这个里面要再加其他东西了呢？好了，这就是成品馅了。然后等那个面好了以后，就可以包了，就开始包了。有啊，刚入锅了。那个豆浆还有豆浆。啊，豆浆摆一杯这个儿。一个3块，那我来点来装，先把他那儿2个装了，他那最先来的，先把那2个再叠在那儿装个，我们那儿是2个是吧？好，我的3个。
我2个10块钱。基本上都是一般大。我们虽然就是说做长了有手感，但还是要习惯性的在这个身上过一下。一共一个粑粑成型的话是125到130克。一个里面大概有多少馅？30到35。那就是不到1两肉。对。你做这个做了多少年了？2年，10年大学毕业以后就进邮储银行上班，然后上了7年。我们是老家在县城嘛，然后银行的任务也是重，又没有什么关系，压力太大了，任务就完不成，也拿不到什么工资，然后就辞职了。因为其实我的家都在武汉。啊，你是武汉人？我不是武汉人，这是我的老家。武汉的那个房租啊什么都贵一些，风险也相对大一些，也没什么钱嘛，然后就先从老家基层做起嘛。这边房租啊什么成本低一点，就控制风险嘛。家庭压力也挺大，有2个小孩。有2个孩子哈。对，生了2胎的话就压力很大。现在你知道上幼儿园，差不多1学期5个月都1-2万。这个是我婆婆，她周末的话回来把孩子带回来看我的时候，就过来帮个忙跟我。装几锅回来？有来要不来？装楼锅。装楼锅哈。你这个一炉子能烤几个？20个。有时候别人打麻将的一下子20个还不够，我们这个也有淡旺季，就是说最差的时候一天也有500个吧。我们也不做一天，做到2点把那个棋牌室都送了，我们就不做了。我1年365天都在坚守岗位，要回来的话是他们回来，谁愿意一个女人一个人？在异乡把自己的小孩那么小，我小孩才3岁，大的8岁，生的这个小的，所以感觉生活压力很大。特别就是想小孩的时候，有时候也坚持不下来，但是没办法。我小孩现在上个幼儿园，1学期都要2万。这是不辣的辣椒水，就是这颜色烤出来漂亮一些的。就是上色的。对，那沾芝麻嘛。这个还要撒上芝麻。对，可以出锅了。基本上个装粑的都可以拍个视频的。还要倒点油。对，因为像煎鱼一样，煎鱼不放油，它不就糊了吗？你这个相当于是又煎又烤。对，主要是烤。这个一炉要烤多长时间？5-6分钟。5-6分钟就好了。拿几个？好，不燃气，刚出锅的口感是一流的。大姐，咱这个饼现在怎么卖的？3块呢，里让外焦，像面包一样飘香。大姐，他家这个饼味道怎么样？很好吃，但是这都是回头客。你还记得刚出锅的？我还没单做。这个就是明天要用的哈。这个蒜苗怎么这么大？就是把我家两滚开了。要干费力嘛，费力有能力就好。我看你做这个饼啊，跟人家不一样，好像都是打成卷的。它为什么要卷成这样？它就是吃的时候就口口都有肉，360度无死角。你看我把它拉长，这肉全部都平铺的，看到没有？然后再把它一卷，基本上你都可以吃到肉，叫鲜肉锅块。你看它一块一块的，里面又包的是鲜肉。客户说这是中国式的汉堡。12年的话，结婚的话就在武汉已经买了一个房子，但是那个时候是父母买的很小的房子，80平米。做了这个小生意以后，我今年就换成了一个130的，然后又买了一套，把小孩送到了配套的比较好一点的幼儿园，优质一点的幼儿园，1学期得2万多，如果加起来的话，应该要将近3万的话，5个月。因为我经常一个人在这里做生意，缺少对小孩的陪伴，弥补我内心的一点缺失嘛。这样可能会找一点平衡感。我看你这一做啊，烤出来都是蓝皮卖，出来就没有了。对，有的不愿意等，他早上赶集上班嘛。来呀！这就好了。马上，这就好了，出锅。我只能给2个10块钱，行不行？没得。还有多少200多加10块。4个人呢，你叫哪个？要分开装噻。3个人去，3个单位，3个单位，1个单子2个。好。你这一盘出来2分钟就没了。量大周末，别人有的不愿意出来，就派一个代表出来买了回去吃。拿一杯豆浆。
哦，来玩玩，我拿个2个1杯豆浆哈。2个1块。哦，你要不要豆浆？他要豆浆。要再搞一个袋子吧。没黄豆。那是老锅。我不要豆浆。它那个饼味道怎么样？我还没吃过，我儿子他们喜欢吃，我买回家他们吃。啊，他们吃过的哈。啊，他们说好吃。晓得。专门过来帮他们买的。啊。我也不想。是的。就有5个。啊，把那2个软一点的让他了，你2个3个焦点的软点的。好，这3个是那个没肉的。这个就是云梦的鲜肉锅块，大家看一下啊，像不像一个面包？它这个锅块啊是发面的，下面呢放在托盘里面是烤出来的，所以它吃到嘴里面就是外面很松软，然后这个底板啊是很焦脆的那种感觉。它这个馅里面掺的是那个蒜苗，然后是带点辣味的，有点那个老干妈那个味道。一般我们正常看里面做饼的人家都是放的葱，但是他放的是蒜苗，所以能吃到一种不一样的感觉。他家呢是因为我们在网上刷到这个老板娘这个故事比较励志，所以我们今天专门去拍了一期，感觉他家这个生意还是蛮好的。就光这个锅块，他每天只做半天就可以做到500个。为了拍他家这个视频我们早上起了一个大早，4点钟就起来了。所以说做一个美食博主也是不容易啊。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的话，可以给我点个关注，点个赞，谢谢大家。其实我是82年的，就是脸长得有点着急，人家都说我像28年的，那咋办呢？你为了生活，每天守了个地摊，能过点好的生活就完了。说实话，以前都穷怕了。通过这11年的打拼，在市里买了3套小区房，1辆宝马车，我真的挺满足的。而且这个肉是做什么的呢？就是在做大蟹梨烧饼的馅。这个就是配料。对，这是每天的配料，有16种。16种材料。16种材料组成的。我们这每天都是这样办。这是1天的料，30斤肉，1天就要用完了。对，这是30斤肉，1天就用完了。这个是五花肉的。对，这是五花肉，五花肉香吃了，带着油吃了香。本来你这个干菜就是干的，你没这油味，它吃了不香。那咱这个为什么不用那个机器来搅呢？有机器搅了，后来搅腻了，吃了就没有那个口感了。就像咱家的包饺子用机器打的都没有手剁了干净的香。这就可以了。好，拌好了。看起来很简单哈。看起来很简单，人家说会了不难，难了不会。每天做多了，做习惯了就好做了。咱现在倒这么多油干嘛的呢？调油酥料，这个是咱大蟹梨烧饼的核心嘞。咱大蟹梨烧饼酥全靠这个嘞。做油酥是吧？对。每天都现做的，这样比较新鲜。做生意嘛，你就得讲究给顾客做的一个新鲜。这里边有多少斤油啊？这里边是30斤油，我们都是用的纯大豆油，而且放了你看嘛，这10几种材料搁里边。你想这饼能不好吃不？这里边加面粉。加面粉。这个油跟这个面粉有没有什么比例呢？有比例，30斤油放20斤面。那咱这一盆里面现在有50多斤了。那还加上材料呢，50多斤了。这一年我日复一日的都是我自己亲手拌料，俺家里人给我拌料，我跟你说我都不放心，恐怕他给我整错了。那这样把它碾碎了以后就可以了吗？对，把它碾碎了就可以了。拌了没有生面疙瘩，你它有生面疙瘩，它这面疙瘩里边不进味。我们都是常年都用凉油拌就可以了。这是梅干菜。那这个梅干菜是跟肉馅放到一起吗？放到一块，后来不掺到一块，这样有层次。你要弄到一块不，你抹不开，不好抹。分开放。分开放。我们这个饼是吧？是湿面的，好做。这个面和醒20分钟就可以了。你这一个机子大概有多重呢？2两码。你得给顾客吃的实惠，是不是？你这样生意才能做得长远。大姐，那咱这个属于哪里的特色呢？最有名的特色呀，这大蟹梨烧饼，
在我们当地就大协力的烧饼，40公分长，15公分宽。那咱这个烧饼现在有几种馅的？3种馅料，一个甜的，一个有酥肉馅的，还有一个梅干菜口味的。我做了3个馅料。3个馅。这个是什么？这个是甜的油酥料，这个是咱咸的油酥料，这个是咱的五香的肉馅，这个是咱的配料梅干菜。我们这个烧饼好吃，全是这个油酥料嘞。没有这个油酥料，这个饼凉回劲，但是这个有这个油酥料呢，凉了不用。放我们的这个五花肉，看我舍的下肉馅不？你给人吃，人家不才给你吃，这样生意才能干好，是吧？你小气的，你几个烧咱这，明个烧咱那，这样顾客你干生意就不诚信了，是不是？梅干菜最后加入，然后这样卷起，我给它卷起，梅干菜鸡子，梅干菜鸡子做好了。那就做成这种样子，然后出摊的时候，出摊的时候就当出摊的时候带着这个鸡子到摊上就只管跟饼就可以了。我这那一年干10来年了，我没改过价。你要10来年前我刚干的时候也是3块，现在还是3块。都是老顾客、新顾客，都是这经常吃的，咱这的顾客不能涨，大不了咱就多辛苦点，少挣点不就好了吗？我们做这个大节的烧饼，主要是我们的这个油酥料，给我们这个肉馅，还有我们梅干的这3种料混搭在一块，才做的是最好吃、最可口。你做这个做了多少年了？做了10来年了。10来年了。我做了10来年了，一直都摆着地摊。说实话，又没啥文化。那你家庭主妇过日子，你辛苦点能挣到钱也关键咱没啥大本事干大生意。有时候下大雨了，还搁家不能出摊，就搁家陪孩子呗。干生意肯定陪孩子的少，也对孩子感觉了，对的陪伴少。但是人不就这样吗？为了生活，你不能兼顾的那么完美，是不是？你还想挣点，还想照顾孩子，家庭妇女不就都这样吗？几个小孩都上学去了。俺老公上他的班，我一个人我能操作了，我这样提前搁家做好不省事吗？就我一个人做，就我这个急脾气，我这个老天爷，有个人给我跟着帮忙，我还想碍事嘞。这都是我上午2个多小时准备的机子，23枚张机子。我要假如说卖完了就卖完，卖不完呢，谁的生意也不能说一直每天就卡那些机子，下午还能接着卖，然后等到下午出摊3个多小时，再准备400多个机子。我本来就是个急脾气，我不会掺念的就做事。我不会，也不会小路啊！我的外号就叫夏大炮。夏大炮。说话跟大炮筒一样，急脾气。大家一般正常几点钟出摊啊？差不多，没有啥情况的话，都是5点出摊。来早了也没有用，基本上我都是到点出摊，基本上都是出3个小时一下午。皮子在家做好了就省事了哈。对，做好了，你看省事那些都一排一排的，看，省事的。这就省事了。对，拿这个地方出摊就稳定了，这是转炉的方便，还不烫手。这一炉大概能放几块呢？这个上10张饼。能放10张饼啊？能放10张饼，这个锅也方便，上下加热的。不需要翻面，方便。这一年这练的这手都不是手了，你看嘛，都铁砂掌了。铁砂掌。铁砂掌金烫看嘛。这么大一张饼就是3块钱哈。对，你说实话，你得叫顾客能吃着东西，是不是？实惠点，实惠点生意不更好做点吗？这个饼正常进炉要多长时间呢？2分钟基本上就熟了。像我这一锅干嘛放10张饼，2分钟基本上一锅就熟了。你要我每天在干点的情况下，3个小时都卖400多张饼嘞。那么的，他那么的拿来不？这么大一块饼，3块钱，你看便宜不便宜？够实惠。够实惠吧？这个到最后要刷上酱哈。对，我们这个有4个酱料，你看。这是什么青椒啊？我们有甜的、咸的、辣的。要不能吃辣的呢，就刷这个甜酱；要能吃辣的，你可以弄这个混搭，可以刷这个混搭。这个卷起来就行了。对，卷起来就行了。这个实惠。这是花生虾米酱、秘制的辣椒油。这个辣椒油也是自家熬的。对，都全部都自家，每天现熬这个酱。这3块。我拿一个。要啥酱不？甜的。要甜的，好。帅哥，你要几个？我拿一个。要啥酱？换着那个什么样的？换好。你要几个？
啊，你要啥酱？青椒吧。啊，稍淡一点啊。啊，稍淡一点好。美女，你要几个？要2个，你要啥酱？啊，甜椒酱还是辣酱是吧？我刚才说好哪一个是的啊？这个是你的啊。好，给你那有袋子啊。这是刷好酱的，你要几个？辣酱呗。啊，辣酱这就刷的啊。好。这一个真大啊。我拿两个。要啥酱？我要这个啥酱？啊，这是面糊花生虾米酱。啊，这个我要的。啊，就要这个酱了啊。美女，他家这个饼你吃过吗？第一次吃。也是第一次吃哈。啊。而且我在网上看到啊，说你就靠这个地摊又买车又买房啊。说起来这个宝马车，我也是挺心酸的。早几年有个卖烧饼的停在我摊上，还得问我妈妈，人家那啥车那好，里边还带电视。我当时听了特别心酸。2年以后，我实现了。跟你说吧，我买这个宝马车，我头1年我都没有驾驶证，我买过车以后，隔了年把我才买了驾驶证。挺好吃的。俺这可以吃到的有素的。都好了，过来都好了，可好吃。可好吃。这都经常吃咱的烧饼的，小朋友最喜欢吃咱家的甜面酱了。好，给小朋友多放点哈，来。哎，那个刷甜酱的啊，刷甜酱的啊，再给姐一个，这个行。啊2个多少钱？啊，2个6块。好。你要啥酱？要点辣椒吧，要点那个青辣椒。青辣椒好。没有那个辣。大姐，你给我留1块哈。啊，给你留一个，好。不要刷辣椒，我有点感冒。啊，不要刷辣椒，咱用甜酱。啊，行。好。大姐这个摊位啊，就是在永城的奔钢市场路边。这个就是3块钱1块的梅干蛋烧饼，对，这么大。你们那边正常卖多少钱呢？反正我是觉得非常实惠。像这么大的梅干蛋烧饼，我们那边只有这1半大，都要卖到5块钱。把它折起来，这个太长了，吃都没法吃。它这个饼啊，到吃的时候啊，它里面会刷上各种酱，有那个甜酱，有辣酱，还有一种不知道什么，还有那种青辣椒。但是今天呢，我是感冒了，扁桃体发炎，不能吃辣的，我就弄这个素的吃一下。它这个饼啊，做起来外皮啊就是比较酥。我相信很多朋友啊都吃过这个梅干蛋烧饼，但是实话实说哈。我是从来没吃过说3块钱能买到这么大1块的梅干蛋烧饼。这个大姐啊，就在这个路边啊摆了一个小摊，光这个梅干蛋烧饼啊，她每天啊都可以卖到600-700个，就靠这个烧饼，说买了3套房，买了1辆宝马车，我都感觉到非常震惊。